好久没有见到大家，我真的感受到大家的热情。但是今天太热啊，不要真的不要因为那个天气，所以大家都要小心一点哈，要喝一点水，如果太热的话。是，为了你中暑也值得啦啊。不用。OK， 但还是要补充水分。你为什么在那边？哦，因为那边导演很贴心。我想说导演干嘛突然后退？因为那边看不到刘德华了哦。哎呀，好贴心哦！看到我另外一面了。有，我们刚刚说看屁股了，对不对？你的另外一面。好，懷疑怎會跨過這個命途，懷疑一再多次開到底，即使今世一臉冷厲，也願留低。不計。太好了，赚到了！谢谢华哥，谢谢刘德华。扫毒二，邱礼涛，刘德华，好了，出来选了。哎。